世界上最大的风力涡轮机已经启动。长期以来，我国一直被誉为风电领域的革命者。今年早些时候，据报道，我国已开始建设一座风电场，使用当时被誉为有史以来最大的涡轮机，每台容量为16兆瓦。现在，一个新的里程碑已经实现，转子直径超过足球场长度2倍的涡轮机成功启动。中国三峡集团公司宣布，16兆瓦 MySE16-260 涡轮机已于7月19日在该公司位于福建省附近的海上风电场成功安装。这个庞然大物高152米，每个单叶片长123米，重54吨。这意味着叶片旋转时扫过的面积为5万平方米。这是第一次将如此大型的涡轮机连接到商业电网。据该公司称，仅其中一台涡轮机就足以为36000个3人家庭提供1年的电力。他们详细介绍了这项技术令人印象深刻的绿色证书，声称与使用燃煤发电站相比，风力发电可以减少54000吨二氧化碳排放。福建海上风电场位于台湾海峡，波福特级7级阵风在这些危险的水域中经常出现，这显然非常适合发电。当然，前提是您的涡轮机能够承受这种天气。设计 MySE16-260 的明阳智能能源公司已经有信心，他们的机器能够应对这一挑战，并在 LinkedIn 帖子中表示，它可以处理79.8米每秒的极端风速。不过，在本月早些时候席卷东亚的毁灭性台风塔利姆之后，这些说法很快就受到了考验。该地区的台风威胁始终存在，而新型巨型涡轮机经受住了袭击。受到此次安装成功的鼓舞，中国三峡集团公司已经开始展望未来。下一步，16兆瓦机组将在中国三峡集团建设的漳浦6号海上风电场2期项目中批量应用。三峡集团福建公司执行董事雷增娟表示，虽然我国在开发更大、更强大的涡轮机方面一直处于领先地位，但其他国家也紧随其后。美国 Vineyard Wind 1正在建设中，这是一个大型海上开发项目，将采用13兆瓦的 GE Haliade X 涡轮机。2021年，丹麦宣布了一项在其海岸建造专用风力涡轮机人工岛的项目。在当今世界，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更迫切需要摆脱化石燃料，可再生能源的任何进步肯定都是好消息。